学习法律是我从小的梦想。2012年，我考上华东政法大学经济法学院，来到上海。上海是美丽、繁华、充满活力的城市。这里虽然不是我地理意义上的家乡，但一定是我精神世界的家园。我叫埃里阿里木，新疆烟气人，维吾尔族，目前在上海期货交易所法律事务部工作。我来到上海有10年了，我爱人、孩子也都在上海。我是2017年来到上海期货交易所，2019年也通过了国家法律执业资格考试。目前在部门主要负责立法研究、司法协助、法治宣传工作。有些跨度性比较强的这些工作，要加强学习跟研究，跟各个业务部门取得联系，包括我们这个给公检法、司法机关给他们提供的这些数据。在工作的近6年时间，在工作当中也得到了一些成绩。2017年，我有幸参加19大报告青年宣讲团，在全国20多个城市与优秀的金融青年干部进行了交流。2019年荣获第15届上海市青年岗位能手。2021年，我所在的部门法律事务部也被评为全国普法工作先进单位。这些都是我们期货合约交割品，也是期货合约标的，是期货服务实体经济的一个基础。来，在单位里，在同事们之间，我就是一个新疆通，也是一个新疆宣传员。新疆美食在同事们之间也是备受欢迎，大家都很喜欢羊肉串、烤全羊、大盘鸡，大家对新疆菜的评价好吃又实在。另外，同事们对新疆民族音乐和舞蹈也是非常感兴趣。2018年，我们在单位组成了新疆舞蹈兴趣小组。让我印象最深刻的是，作为一个新疆人，我跳动新疆舞都比不上单位的同事。Seni bırak gülüm sen desen aldırma tasa koyniga unutmagan seni ay desen gün almış ar aynın orniga vapadarım güzel。今天我邀请我的朋友们到我家里面一起看世界杯。亲爱的，请欢迎欢迎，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。我是阿根廷的球迷，我比较喜欢梅西。我是艾丽的朋友，我来自新疆克拉玛依。我是艾丽的同事，我来自新疆塔城。我来自山西太原。我是艾丽的朋友。我也是艾丽的朋友，然后我是来自新疆乌鲁木齐，然后我也是同样支持阿根廷。阿根廷，阿根廷，不好意思，抓饭好做、羊肉汤泡面这么好吃。这是我的爱人，跟爱人结婚有19年结的婚，然后孩子呢是丈母娘在带，现在已经有1岁3个月了。然后爱人今天出差。之前我也是好多新疆餐厅的法律顾问，在这边做经商的都会问一些法律相关的问题，我也是一一解答。包括他们办一些餐饮许可证，然后食品经营许可证，在大学的时候也是一直帮助他们协助办理这些证件。来到上海10年，上海的水土滋养了我，培育了我，让我时常满怀感恩。这里有我挚爱的家人，志同道合的朋友，干事创业的平台，团结友爱的同事。现在新疆建设的越来越好，新疆人民安居乐业，成千上万的新疆各族青年在疆内外用自己的方式讲述着新疆的故事，我只是其中之一。未来我希望通过饱满的工作热情、扎实的工作作风、过硬的业务能力，做好本职工作，为中国式现代化贡献一份力量。